对于热爱露营的伙伴呢，必不可少的一个工具就是斧头。户外工具呢，给大家分享的刀比较多。今天分享一下我手头上的2把斧头，并且这2把斧头呢，代表了2种不同的风格。一把呢是 BC 露营斧，名字叫做荒野巨人；一把是战术破拆斧，是百农仿造 MG， 叫红锁。今天主要介绍的是这把 BC 露营斧。OK， 言归正传 ，BC 露营呢不同于卡 camping，BC 露营其实要精简你的露营装备，并且尽可能的轻量化，体积缩小化。但是在斧头这个工具上，我们一般会给予更大的宽容度，因为一把好的斧头呢，不管是造型还是重量上，其实都是有一定设计要求的。这把荒野巨人的斧头呢，通体长度为44厘米，重量在1215克。主体部分呢，采用的是5CR13的马氏体不锈钢，属于中碳成分，有良好的耐腐蚀性。不同于以往的高碳钢材质呢，采用不锈钢，它可以尽可能的减少锈蚀的出现，给来不及保养的你呢更大的一个容错空间。但是呢，不锈钢并不意味着是完全不生锈，这一点还是需要注意的。其次呢，就是热处理。热处理的好处呢，是能够决定金属性能的上限。这把 BC 露营斧头采用的是全周期真空生产热处理的加工技术，这点呢可以提升马氏体不锈钢的落实硬度。官方标中呢，硬度为58到60 AXC 之间。作为斧头呢，完全是够用的。斧柄的方面呢，采用了北美的胡桃木，这个斧柄材质呢，应用的其实是比较多的。特点呢就是重量轻、韧性好，比较好的控制斧头的重心在头部的位置。在劈砍的时候呢，会更加的省力。相比这种战术破拆斧来说的话，它的通体结构不同。破拆斧为了它的一个强度以及可以撬动的功能，会牺牲一部分的合理重心分布。这样破拆斧呢，需要更强的手臂力量进行控制。实际体验中呢，这2种不同用途的斧头是截然不同的使用体验。综上所述呢，这把巨人斧头的性能也好，颜值也罢，都是比较符合 BC 露营的需求。当然，像我这种car camping更是不在话下。有了承载工具的话，其实不用担心重量和体积的一个问题。冬季焚火、劈木头也都是得心应手。后背呢可以代替迎宾锤，减少带一把锤子也是没有问题的。好了，欢迎大家转评赞。想看破拆斧的可以留言，咱们下次可以拍摄一下。OK， 本期节目到此结束，咱们下期再见。